Hello， 欢迎收看《勾勾拱哈喂》，我是敏华。大家有没有觉得这个走哈厨房呢，真的装潢的非常漂亮？这就是室内设计师的功劳喽。无论是搬家，或者是呢在整修房子，室内设计师的角色非常重要喽。不过他们怎么样装潢房子翁呢？带大家去看看喽。有这么漂亮的 Vogue， 还有设计感十足的走哈，这些都是室内设计师的功劳。他们用心让 Vogue 焕然一新。室内设计师设计房子很厉害哦，而房子的客家话就是 Vogue。Vogue 就是房子。今天请到我们的贝贝跟瑞哲一起来跟我们学这句客家话哦。Vogue。不过当室内设计师最辛苦的是什么呢？就像是我们做室内设计啊，我们常要跑工地。就是通常一跑下来就是一整天的时间，然后只剩下晚上可以工作，所以大部分的时间我们都在熬夜。只是室内设计师要设计 Vogue 也不简单，得要了解每个建材的特色，也要懂得美感。重要的是还要用心，才能了解顾客需要什么。当设计师的过程当中，有没有什么最难忘或最有趣的经验呢？那比较有趣就是在做比较小空间的设计的时候。因为小空间的设计比较不容易，然后如果我们可以发挥到它更有价值的状况的话，就是我觉得这是算是蛮有挑战、蛮有趣的。很多人以为当室内设计师动向送，但平常他们要画设计图，而中风 Vogue 爱注意特章内容，还要巡视工地跟顾客沟通，要了解顾客的需求，这样不论是走哈。客厅还是房间，才能够打造出适合顾客的 Vogue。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们，今天认识这个室内设计师，你会发现他们真的好像变魔术一样哎，他们把家里面化腐朽为神奇，他们真的好棒。当然了，我们设新的词，一起来复习一遍吧。来看到第一个词就是房子 ，Vogue。第二个呢就是厨房，来看到厨房就是走哈。第三个，来学到一整句话，来看到这句话就是：装潢房子要注意每个细节，装潢屋要注意特章内容，装潢屋要注意特章内容。你们都有学会了吗？要多多练习哦。好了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